我看你们刚刚那顿饭吃的好像不是很愉快，不过也没办法，那应该是你们最后一顿饭了。苏西到底在哪儿？哎，好吧，那我就告诉你们，他现在应该是在离这里不远的药师会所里。如果你再不去找他的话，我看就没机会了。 这也没有车，信号也没有。哎，志宇现在怎么样了？怎么还没信号？ 赤羽，你怎么来了？我去买药，结果被他们带到这儿来了。你有没有事？我没事你。你还发烧，怎么就跑出来了？没事就好。苏西，你以后能不能不要让我担心啊？ 你哎，青雨，来站起来。 是因为担心我才追出来的吗？这么远的路，你还生着病，到底是怎么过来的？一半朦胧，想、哦、悠悠晃晃，醉在你怀中。 只能遥遥相望，错过这一生。渺小蒲公落在时光掌中，点点温暖，刹那变成永恒。你心未动我心动，我这……